大家好，我是纳兰小宝，这里是内蒙古自治区锡林郭勒盟多伦县迎风湖，这是咱们的一个自驾车露营地，签约的自驾车露营地。停车呢就是10块钱，用电呢就是30每天。然后你越野车呢，也可以让老板带着你爬那个沙梁子进行穿越。如果房车呢，就乖乖的老实的在院里停着吧。你要是想拍水鸟，最好就来这里。这里水鸟特别多。水鸭子、捞鱼鹳、那个鸿雁，好多叫不上名的白的那种鹤。它是2个湖，中间呢正好被咱们这个营地给分开了。这是2个湖，这面一个湖，这个湖也特别大。这个有点逆光啊，拍出来不是很好。摄像师还在工作，所以呢，我自己先来一段。我来这个大家也知道，都是一镜到底的，而且今天还是没拿平衡仪啊，只能手端着稳着点。这块呢，就是从那个多伦的大河口乡，然后呢在那儿转过来，其实到乌兰布统的西门，这条道呢特别漂亮，大概就是到乌兰布统的西门，大概就是有不到50公里，40多公里。就是你在多伦和围场和那个玉道口之间呢，有个大河口乡，在那儿右转，就是奔那个他写的菜木山啊，有路标。然后呢，从那儿呢，你如果不想买乌兰布统这个门票呢，你可以直接呢，就是去那个转了塞罕坝，从塞罕坝这边出来。塞罕坝这边因为不要门票嘛，这块这也算霍山达克的沙地的边缘了。看里头的水鸟，哟，有点怎么虚了。然后老有朋友问说，你带着那个电车不香吗？你非得要拉摩托车吗？这地方你看，这是拉摩托车，因为我还要开车去那个沙梁，我还要上那上，就是到那上给大家再拍一段，拍着这个捞鱼鹳能飞起来，是个捞鱼鹳是个什么？太多了，它这儿打扰到人家的生活了，其实也是不讲究。这你电车能达到这个效果，你上不来呀。这我就本来是想上那个小沙山，但是那路上那个路我走不了，所以我是走的草地过来的。看看这个地方，看一眼迎风湖。要是再有10几天，就这树整个都变颜色了，那就太漂亮了啊！这摩托车走沙漠，这小踏板走沙漠是不行啊。我是迂回着顺着边上那个草地上来的。草原沙化了，所以我们要好好的保护草原。然后大家有投资感兴趣的，可以上这儿跟这个老板聊聊，到这儿投资。因为振兴乡村建设，现在国家都在大力提倡。他这块是50年的使用权啊。你看他家是在湖中心的岛上，等于是，这整个湖围着他家，非常漂亮。想来参加草原秋季游的，哟，今儿舌头怎么还不打卷了呢？参加那个草原秋季营地游的，赶快报名了啊！乌兰布统红四方集结，随时来，随时走。就说这么多吧，拜拜了，拜拜了，拜拜了啊！